各位就有听过的，叫做如果你觉得你拍的不够好，那就表示你离子弹不够近。应该很多人有些人听过这句话了哦。可是呢，结果最后他因为靠得太近了，他被地雷炸死。这个战地摄影师被地雷炸死。那如果你今天是用手机拍照，或是用相机拍照哦，不要太害羞，有时候靠近你要拍的东西，你越靠近，很多时候得到的画面会越好。试着拍一些比较大的特写的东西，然后减少把它放得很远，这样拍一个记录性质的东西。那这个时候，很多时候你会发现，你只是单纯把主体填满整个画面，就会有比较好的效果。好，这个构图的上面有一个蛮重要，这是我去嘉明湖拍的照片哦，这个视觉导引线，这个应该不用讲太多啊，各位设计背景的老师应该都知道哦。我用了一个最简单的道路，然后从左下角一直延伸到右上，你所有的视线就会跟着这个视觉导引线从左下一直看过去，然后它带着你把整个画面看过一遍。这个就是简单的视觉导引线，然后你的主体如果是放在这个视觉导引线的末端或是中间的话，它就会非常的抢眼。你使用视觉导引线的时候，记住哦，尽量不要把主体放在视觉导引线以外。如果今天我有一个主体放在左上角的天空的时候，这个时候它就抢了这个视觉导引线的那个功能，对。然后这张的主体应该还蛮明显的。就是你可以看到画面中左下角、左边下面一点点，也是偏离中间一点点，有2个人在那边。好，那国家地理学会有出一本摄影书哦，叫《国家地理摄影经济》，它现在已经绝版了啊，他写的真的蛮好的。那他这本书它有一点很重要，就是它提供了国家地理学会的摄影师一个他们常用的一个摄影的方法哦，在你的照片中加入人，这个你可以发现哦，除了那种纯粹的生态的记录以外，你会发现国家地理学会或国家地理杂志啊、国家地理频道的东西，他们非常讲求于人文方面的拍摄，他们不太拍纯粹的风景、纯粹的自然。可是呢，他们很喜欢把这个风景跟这个自然的景象当中带入当地的一个人文的一个气息。最简单的办法就是什么？加入人，然后那个人最好能够符合当地的一些文化的特色。像日本最简单的文化特色是什么？比如说和服、艺伎，对。然后到了中东，你要拍什么？就是那个伊斯兰教的传统服装嘛，比如说包头巾嘛，对不对？到了美国可能就拍很粗犷的感觉，对，你就是把那个国家的人物，如果你把它放在画面中的话，然后再带上一些当地自然的或是特色的建筑，那这个就是一张很符合他们胃口的照片。然后他们不喜欢很纯粹的拍景，他讲这句话影响我很深哦，所以我记录我之后所有的照片，我几乎都会尽量把人放进去，没有人我也会自己跳进去，自己跳进去当做路人的样子，对啊，哦，我会尽量去这样子做。那这张刚刚看过了哦，有讲过这一张，就是对角线的构图，所有的画面线条的延伸集中到放射状的方式集中到某一点，对，所有的视线就会集中在那一点。这个就是对角线的构图基本的一个很基本的一个范例哦。再来就是空景。如果你真的在现场找不到太多东西，找不到什么线条或什么的话可以试试看这个功能叫空景。在画面中加入一个现场的，找寻一个现场的东西，然后做一个画框，把主体放在框的里面，然后你的所有视觉导引，它会忽略掉那一个框，然后集中在那里。譬如说很简单，门框。如果我们今天拍一个建筑的话，我们可以用门当
做一个框景的部分，然后人放在那边，它就会很自然的人就变成主体，或者是树。树也是一个很好的框景的办法哦。你如果站在树下，你会看到树从你头上这样延伸嘛。然后这个时候呢，你带一点树当前景，然后把天空盖住，然后再加上地面，然后甚至树干、树枝，它就形成一个很好用树当做一个框景。然后你的主体放在里面，你的视觉就会被树框住，你就不会去往左边看，所有的视线导引就会被集中在画面的中心点。对，你要呈现的东西，这个是很好的方式。好，啊，你现在看到所有的东西，我回顾一下哦。这张山，很多人在拍海啊、夕阳啊、山岳啊，常常有犯一个错误哦，天空带太多。在拍摄的时候，尽量不要把天空带太多，除非当天的云层是你要表现的重点。当天的云非常的漂亮，云层非常的漂亮。如果今天是万里无云的时候，大家拍照很喜欢哦，万里无云好天气。可是这个时候反而你衰小了，因为你天空要是带太多的话，就只是一片蓝天。所以你这张看到，这张我的主体是山岳，我的天空不超过画面的1/3，然后我的所有的景。山的部分占了画面的2/3以上，那天空只带一点点而已。如果今天是天空是完全没有云，我会更考虑把天空尽量再去掉一点点。好，这个就是刚刚我讲的放大你的主体，然后把不要的东西去掉。你在手机拍照的时候也是要讲究这个一个最基本的原则。哦，尤其是拍海边的时候最容易有这个问题。拍海边常常大家这样拍，夕阳好漂亮，然后把夕阳放在画面正中央，然后天空跟海各一半，可是天空什么都没有。好，那我问你，天空跟海各一半的时候，你要表现到底是天空还是表现海？以设计上来讲，你一半一半的话，你根本就不知道你要表现的是什么嘛，对不对？所以你如果要表现海，那就海带多一点；如果你要表现天空，就天空带多一点；如果你想要拍人，就把人放在视觉焦点的部分。这张我要表现的是山岳，所以我不要太多天空。如果今天天空很漂亮，我就会我会让它带2/3，那你就是在表现天空。这张也是，主体占了画面1半以上，你怎么看都是在拍车嘛，在拍骑车的人嘛。你会说我在拍道路吗？不会，我不会拍道路的美景。刚刚那一个有人没有错，可是人很小，主体是山岳。这一张主体就是很明显的是人，它不会是拍到同样有道路啊，同样有人啊，有天空有风景啊，可是为什么表现的东西是完全不一样？因为你表现的主体，切记，不管你拍什么，就是放大一点。最好的放大的方式是什么？靠近。那我问一下刚刚有买相机的再举手我看一下，我已经有自己有买过相机的。好 ，OK， 好。那我再问一个问题，手上有定焦镜的，可以举手一下吗？刚刚有1位、2位，好。摄影上有一个说法他鼓励大家用定焦镜，为什么？你没办法变焦，你没办法变焦的情况下，